心存阳光，必有诗和远方。心中有爱，何惧人生荒凉。岁月不负有心人，努力过好每一天。19岁的我，失去了自由，失去了美好的青春年华，失去了健康的身体，不幸高空坠落，导致脖子脊髓损伤，有腿有脚不能行走，有手不能抓握。但小草从不纠结，不抱怨，微笑着过好每一天。时间不止，生命不息，努力锻炼，会遇到更好的自己，永不放弃，加油！